大家最喜欢的奶油企划会在11月18号回归哦。那我们今天有帮大家准备了一个特别的节目，就是我们今天邀请到三位小编，那个洋洋，然后华华跟 Molly 来帮我们装 PK 装饰那个松饼。对，那特别介绍一下我们这次的主题，上次是柠檬小子嘛，那我们这次对特别画了一个新的主角，叫做松饼哥。所以他是柠檬小子的哥哥吗？他是朋友，他是朋友。你没有想好要用哪些吗？没有任何想法，我还没找到。大概有一点点那作弊，有先偷想回家做功课。我们有先自己选了自己要的牌子，就是牌子，然后可以摆出就是要的样子。七分钟做什么？然后六分钟。那我们的标题就是七分钟装饰。这已经开始了吗？要开始了，开始了。那我说开始就开始哦。1、2、3，开始。好啊，我要 Molly 妈妈做的松饼。那我这个是外面买来的。你马上就要换你要三层呢。哇！哎，我们不能负担你们这七分钟。计时开始，然后我们
们就来收东西了。好，拜拜。